做更较好的成绩，过来看草屯镇。草屯镇的文史工作者叫做梁志忠，多年来收藏甲保存真珍贵的文物，即摆特别设一座怀旧的南投故事馆，分做无共主题做展览，包括充满着囡仔时代记忆的柑仔店、阿册店、甲传统的印刷厂等等，欢迎对台湾的历史甲古早味有兴趣的乡亲注文去参观。早期印码是爱一张来印。 爱先拣出字的大小，然后再照距离顶的排版来印。我们有2台最早期的那个原版印刷机，那个是用手摇的哈。这种手摇印刷机，台湾已经剩下很少了。早期牛市中的老爸开印刷店，妈妈开柑仔店。自细汉伊就喜意收藏物件，所以即马嘛甲家己收藏的古物文献，打造出这间怀旧的南投故事馆。 大家就位哦。你迟到几分钟？哦，5分钟。哦，打5下。这个是我回到50几年前的时光。以台湾的历史文物做主题，呈现560年代的生活情景。另外，二楼展场嘛呈现台湾早期乡野民俗文物，搁有200大战了后民生日常生活文物。然后趣味的乡亲嘛会当伫网络注文来参观。 生生不息，宏观视野，我是申宏。想要看体育新闻，就要赶快看华视新闻，赶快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哦。